欢迎加入小哥竞牌社群，有各种大股鉴定卡、限量卡供您竞牌收藏。欢迎来到小哥播报，看热闹更看门道。2024年2月27日，大联盟春训第六天，大谷翔平终于迎来他加盟道奇后的春训比赛初登场，也是伤后170多天首次出赛。本场比赛打第二棒担任指定打击，一局下半在全场道奇观众的欢呼簇拥中登场。白袜。The bat speed is off the charts. 卡的球是投到内角大腿高位置，大谷的甜蜜位之一。大谷一样跟进来 ，inside out， 由内而外击出反方向中左外野两分炮。当全世界有几亿双眼睛都在关注着大谷，他还是能开轰，这份抗压力依旧神奇。这球除了可怕的挥棒力量跟速度，这次大谷可以把球跟进来压缩出棒的时间，让他仰角也有些高，依旧可以反方向开轰，击球节奏也相当到位。大谷上次在例行赛对内角球击出反方向全垒打，已经要回溯到2021年6月27日，也就是说，大谷去年突飞猛进的反方向攻击能力，在本季春训初登场就看得出延续，而且可以观察是否有更进步的趋势。总言之，大谷的道奇春训初登场表现，不论在挥棒速度、节奏、力量、本垒纪律上，都展现出不错的状态。